走，喷油嘴儿换完了，就这试试车，看它抖不抖了。启动，检查一番。哎，没有问题，评价嘎嘎的。Hello， 我告诉你们啊，不让它有点那种，上车，就是像那个小磁铁那种感觉，就是来试一下。就是地说也不行，就是跑100、120啊，就是有那个阻力。我明白你意思，就是发板。啊，对，下倒档，你看倒档时候，我一开油，撞了一下那种感觉。好，我再试一下。啊，确实是有点发板，是不是？嗯，是，你得来回调啊。你这车定位得重做哈，必须得做定位。你这车晃，就是那种来回摆的感觉。你看，看着没有？发板，你得一个劲来回动。对对，这不是没有问题，有问题。变速箱这个就是挂倒档时候哈，你立马开油你能感觉，但是你要停1秒再开，它就没有那个感觉。那就没有问题，因为它毕竟是机械油压的，阀体控制压力是有一个过程的。啊，你挂上倒档以后，它的油压得需要往离合器里冲压。啊，这个过程就会等待一下，这是很正常的，这不是病啊。所有的变速箱也不会说你挂档立马就来。就是我以前就没开啊，你敏感了，这正常。这不是方向机。如果定位数据在没有问题的情况下，我们就需要把方向机拿下来保养一下，就 OK 了，就可以解决。Hello， 怎么了？老是没修明白。你先告诉我什么问题？当响，方向盘啊，走坑的时候。然后呢，再一个我车没有气，然后早上一打火的时候，前面就听哒哒哒哒哒的响。发动机拉缸了，老是没修明白，不知道咋。这件事吗？对呀。后叉子系坏了哈，坑啊，对，坑的。后叉子系坏了，你得把后叉子系一定要修。如果后叉子系不修的话，你这个车不可能轻快，因为这个车在低速的时候是4驱的，超过40公里以后，它就变成前驱了。你现在这个后驱一直死在上，所以你根本就脱不开，你车就沉。说白了就是一直4驱在跑。啊，发动机磨损了。我修也修不好这车，真的。整的磕磕勾勾。俺媳妇还说了，你这车3天2头往修配厂骑，怎么了？大哥，我再弄不好，我这就卖了啊！你就不要了，这就不能了。好，我给你终结，强哥 ，Hello， 怎么了？他就是熄火，昨晚开熄3次，这不用试车，真不用试车，直接秒来。今儿来还没熄火。好，你给车打着，发动机故障灯亮不亮？不亮。就是你打飞丝得打多久？它也是正常启动点，启动起来，昨晚是启动起来。你踩油门启动的吗？才要给点油，它还能跑起来。可别弄死人完了。你从哪里来的？壮河呀！这个车哈，可变生成电机出问题了。你看到没有？这车现在油锅缸不干活，可变生成的电机角度不对，所以导致你这车熄火。他们也告是缺缸，换了个那种进气门的什么，当天是好，第2天又坏。它和那没有关系。好，我们熄火了，看着吧，看吧。好，现在我马上给你讲好哈。打着。后脚油门，好，把这2阀拔掉以后，气门的可变正4轮它就恢复复位了，就恢复到0点了。现在还在缺缸，看到没有？就说明什么？这个可变生成电机这套系统出问题了。你这车啊，以前是缺过机油，这车2个问题哈，导致你发动机缺缸这个哈，排气分都死，也就是可变正4轮出问题了。就这2个问题摆弄完，车就能不熄火，确定。能。再一个这个前氧传感器2缸的，给我来一个。Hello。给车往后动一下，那咱试车，咱俩去试了。走，试车呀？啊，对，试车。 50、60扶溜跑，发动机抖啊。明年等会让人灭火了，管控了，是吗？你看我直接就给你秒掉。你找好一个地方修没修明白？不把塞换了，真心门也洗了，慌死。一会儿我就告诉你什么毛病。出这情况之后，车就嗷嗷飞了。犯病的时候就是在60左右，对不对？对，50、60左右。好，你这车是2个问题啊，一个是变速箱的耦合器轻微磨损，我给你出个方案啊，你换一个1G2阀，换个变速箱油，这个问题就能解决。就现在这个现状啊，确定。好，一个个弄。啊，变速箱油换一下，把这阀换个就搞定了。加入限量49的50。对，50。这不是一般的飞驰，这是限量版的飞驰，好好伺候它。拿保养灯给它做个复位吧。小蓝水一加就结束了吧？座椅好像是啊？啊？
这个可以修复。修复啊！嗯呐，可以修复。你好，大哥。Hello，怎么了？你告诉我。低速打方向的时候的话，下面咯吱响。好，跑多少万公里8万公里啊！还有什么？看，要看车还有没有啥毛病？这都是你们一个团队的啊。还有奥迪好像小毛病能多一点。奥迪在哪了？在那放的。A4啊。A4的。好，我给你试这个。一般情况下，脚套坏几乎都是天冷的时候会响。这底盘其实整体来讲还挺不错的啊，对，挺好。右前有点声，但不大。没想到修好了多少台车啊！这单位，那无数遍，我一天能跑 N 趟。其实底盘整体挺好，回去以后我看一脚套。谢谢。我不会兄弟，不会吸。底盘检查一下，看一下平缸脚套，它原来脚套都打过油，我看一下什么样。但是跑高速的话，比如说145的时候，还会车里边有点共振，这感觉是正常的。你看前轮吧，在这儿裂过，重新焊的嘛。完了，只要一焊，动力头就打不出来了。这脚套就不行了呗，换个弯臂脚套就行，其他都没问题，挺好。坐架子。Hello。那个什么，那个就是打短跳的时候啊，我听着了，左侧球笼响，还有什么？再就是没有什么，再就是底下那个减震轿套啊。哎，就这个，还别动，套碎，这套的不是罩碎的。这边球笼完了，你这边一打，嘎嘎嘎。刚才上的时候我听着了。你改了就是那个，然后好，反正就是一打轮响，直走就不响。要不你开一下，你试一下。兄弟，你把钥匙给我呀！你不给我，我开不走。你改的 Bravo 刹车是吧？是这声吗？走。OK，好 ，OK。啊，你再往前上。好 ，OK，好了。兄弟，你这是刹车盘的问题，我能搞，就是有点麻烦。你有时间吗？哎，我告诉你怎么回事。你看到了没有？这个盒头和这个盘它俩衔接的，对不对？它搞螺丝上的，对不对？背面有个弹簧，这个弹簧现在松。盘在顶上动，所以它嘎，能明白意思吧？也就是说，变相的讲，你这盘现在飘，盘飘了。对，就这么点事儿。它需要给盘车一刀，咱俩约个时间，我给你搞一下就 OK 了。我保你干完就好。你看哪天？除了周一以外，那就周二。OK，周二到时候你来找我，给你整一下啊。